用中华民国当做你的国家上大的欠点就是安尼嘛，你甲中国切袂清嘛，切袂离啊。永远就是中国伊讲啊，你中华民国就是咱中国一部分，无毋对啊。中华民国就是为中国走路出来流氓政权啊，所以伊是中国的，中国人创的啊。孙中山共产党即马偌尊孙中山呢？系啊，啊，中华民国是孙中山创的，伊当然要甲你收倒转去啊。你若继续用这个名，用这个体制，伊就是要甲你收倒转去啊，这简单啊。啊，认同中华民国的人，即马讲反共的，伊嘛是认同中华民国啊。中华民国啥物人创的？为着啥物人创的？为着中国人创的啊。为着中国人爱甲清帝国即种封建帝国政权杀互倒，伊要建立一个新的民主的现代化的中国，所以才起造中华民国啊。中国人的中国。